是小茄子，好久不见。那今天我想给大家带来的视频是我的近期购物分享，因为前段时间不是 Sephora 打8折嘛，然后我就去买了一些 Sephora， 但是在网上种草的时候就有一些日韩妆混了进来，那我又去多伦多这边有一个卖日妆、韩妆的一个网站，叫做小红帽。然后我在上面买了一些东西，那今天想给大家做一个开箱。这次下了2单，然后第2单还在路上没有收到。先从这一盒开始讲吧。这个包裹我收到了有2天了，然后就因为要录开箱视频，这次买的东西不少，但他给我了一个特别小的盒子。那我们一个一个开始讲吧。首先占最大面积的是这个 Pharmacy 的卸妆膏。之前我用的是植村秀的那一款琥珀色卸妆油，用完了2大整装，所以我想这次尝试一下新的卸妆产品。听说这一款的卸妆力还不错，而且它乳化的速度也蛮快的，所以我想尝试一下这一款。和卸妆水相比的话，我比较倾向于卸妆膏和卸妆油这类的产品，因为我不太喜欢化妆棉在脸上擦拭的感觉，它会让皮肤变薄，然后会导致红血丝。我当时下单的时候有在考虑要不要入2罐，因为趁着打折的时候嘛，但是我怕我的皮肤和它不是很合拍，长闭口啊之类的，所以我想先尝试这么1罐，如果好的话，之后还可以再入。然后下一个是 Fenty Beauty 的美妆蛋。这一款美妆蛋是2个包装，哇，这个好小啊！才这么大一点，我当时在犹豫是买这一个 set 还是买单个的 Fenty Beauty 他们家的那个美妆蛋，那一个大概是这个的2倍大吧。但我想它有2支，我就可以用1支上粉底，另外1支比如说拍开腮红啊，或者用 concealer 之类的。但是它这个大小真的是出乎我的意料，蛮柔软的，这也太小了。我去蘸水看一下它会不会变大。吸了水之后变大的这个 size， 我觉得还是可以接受的。而且这款海绵它吸水扩张的速度要比 Beauty Blender 那一款快很多，就我蘸了水以后，它立马就能感觉到它在手里膨胀。下一个我们继续开箱，我买了这个 Laura Mercier 的 Primer。这款其实我以前有买过，但买的时候我不懂它还分不同的 type， 我就买了一个最普通的那一款。然后我朋友告诉我说，哦，它其实分很多不同的种类。那我这次就选了一个 oil free 的 primer 来试一下，因为我之前用那个 primer 已经用了有3、4个空瓶了，我就想尝试一下新的东西，不知道它的持妆效果有没有那一款好。然后我还买了一款科颜氏的牛油果眼霜。我之前入了一套 Aesop 家的护肤品，从 toner 面霜到眼霜还有精华，总的来说我挺喜欢他们家的护肤品，但是用起来真是太干了，它完全不保湿。那可能对那种超级大油皮来说是喜欢那种质感的吧，但我完全用不了，不知道是换季还是因为我用了那一款护肤品，我这一块眼下还有脸颊干到脱皮，然后上妆也不服帖，前段时间真的是烂到爆炸，所以我这次就买了一个新的眼霜。因为眼霜这种东西，我不想说它不好用，我还要坚持把它用完，不适合就不要用了，免得会起干纹之类的。那这一款牛油果眼霜是我上一次 Sephora 打折给我妈妈买过，然后她告诉我说很好用，蛮保湿的。那我这次就也入手了，尝试一下。它上面贴了一层，哦，挤出来了。哎，但它刚涂上是那种很黏，有点像牛油果的那种质地，但涂到后面就有一种滑滑的，像水一样。所以我觉得这种眼霜应该需要先在指腹推开，然后再涂，不然我觉得有点太厚重了。下一个是 Fenty Beauty 家的刷子，哇，好漂亮啊！然后它这一款好像是这样推开，然后超级软。这一款我买来配他们家修容棒一起用的。我看他家修容棒好像侧边是有
吸铁石的，我看看它能不能跟它的刷子吸在一起。哦，有哎，它这样可以吸在一起，神奇！它每一个漆面都是有吸铁石的，这样带出门还挺方便的。这一套喜欢。然后下一个是这个是叫 Olaplex Hair Protector， 他说1周用1次，然后如果是特别严重受损的头发，1周用2到3次。在洗头前先蘸湿你的头发，然后把这个涂抹在发梢，用完之后好像会非常顺滑。那我打算尝试一下，然后告诉大家它到底效果如何。其实我买的东西蛮多的，就是它每一个都占地面积不大，所以给了我一个这么小的盒子。我买了一个 Sephora 家的刷子，这款比我想象中大太多了。他说的是遮瑕刷，但这也太大了吧，巨大一颗。我以为是那种超级小的遮瑕刷，我可以涂在眼下遮黑眼圈的，这个我买错了。然后剩下就是我换的小样，迪奥家的小香水，正好我有它的大包装，就是它的小版，超级可爱，一模一样。然后我还换了一管口红，这个是 NARS 家的，叫做 American Woman， 这个色号好像还挺火的。而且我觉得这种小的包装就超可爱，是吧？才这么大一点。然后是下一个箱子，这个是我在小红帽买的，超沉，我都不知道自己买了些什么东西。这个比 Sephora 那个箱子沉多了，满满一箱。OK， 我们从第一个开始讲。这个是 IPSA 的日用水感保湿精华棒。我刚才不是有讲说，我前段时间眼下巨干无比嘛，然后我就想，那我就买一个这个东西来拯救一下我。哦，它好像就是超级水润，它涂上去就是精华的感觉，还挺保湿的。我觉得它就可以，比如说我现在在室外，然后我觉得眼下超干，我就可以拿它来补妆。让我来现在试一下，把它涂在眼下。这里会卡纹的地方，然后拍开。Oh my god， 我的妆滑了，好像不能这么用。这个使用方法不对吗？我怎么觉得效果不是很好啊？我去上网搜一下它的使用方法。我感觉不能直接上脸涂，哎，上脸涂很容易把底妆擦花。我今天的粉底是苏普他们家的那一款粉霜，然后用 CPB 的气垫拍开，我觉得妆感超级好，就是有一种奶油水光肌。但我上次这样上妆，就一开始它的效果真的是惊艳到我，但后面大概过了4、5个小时，它就开始有点脱妆了，就是脸颊两侧有点脱妆。我用手这样稍微擦拭，就完全是卡粉的状态。我不知道那天是因为我没有定好妆，还是脸太干了。我今天就用这个 Smashbox 的 Primer 喷雾，感觉今天水润很多。我买了这个 Ali， 是叫 Ali 吗？他们家的防晒霜。这一款绿色好像是针对于干性皮肤的，然后粉色是针对于混油和油皮，但是网上卖光了，我就入了这一款，超水润，就像乳液的质地一样，我觉得完全不会搓泥。如果用防晒超级爱搓泥的小伙伴可以尝试入这一款。然后下一个是这个蛇毒眼膜，这一款挺火的吧，但是我是第一次尝试使用。这也是我买来拯救一下我最近眼下卡纹，然后不上妆。60枚，它是纸质的眼膜，我觉得纸质的眼膜要更好吸收一点。下一个是2款面膜，这2款面膜我真的是超级推荐。这个牌子不是很知名，但是它真的是蛮好用的，是感觉皮肤是那种喝饱了水的状态。
然后很嫩很细嫩的感觉。那这一款就是 smoothing， 然后这一款是补水的，然后也是一款面膜。我估计大家都知道尝试过这一款，但我没有用过，因为之前想买，然后朋友告诉我就是效果真的很一般。但我想的就是它既然这么火爆，还是尝试一下吧。好像就是每天早上起来用它敷1分钟，然后摘掉就 OK 了。它这个里面是有32片，大概用1个月的量吧。早上你敷1片能立马唤醒一天的那种感觉。然后是就是这一款，估计大家都知道，还挺有名的，但我没有用过。这款是睡眠面膜，我先使用一下，然后下期视频告诉大家好用还是不好用。然后买了一个这个除螨喷雾。我哥哥嫂子有了小宝宝，是我的外甥，我的侄子。然后上一次我去他们家玩，他在地毯上爬了一会儿，然后他这边有红疹，所以我在想是不是螨虫。然后我就正好看到网上有卖，就买一个打算给他们用。好像是喷在地毯上，1平方米喷1次，然后能坚持1个月。好像就是这个味道。螨虫很不喜欢，就你喷了之后，螨虫就不来这里了。如果你们家有小宝宝啊，或者家里有很大片的地毯，我建议大家可以买一个这种除螨的东西，因为我觉得螨虫听着还是挺吓人。很久之前吧，大概半年1年之前，我上网搜腮红推荐，我就看到网上有推荐这一款，但是就买不到，因为它是韩国的。我这次逛小红帽正好看到它在卖这一款，然后超开心，我就想买过来试一下。DE01号，应该是奶茶色，叫做 Juicy Plum Blusher， 像指甲油一样。然后把它拍开，看不太出来了。我上脸试一下，还挺好看的。然后就没有东西啦。那以上就是我的开箱，这些新的产品在之后的视频我会给大家讲一下使用感好用还是不好用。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吧，拜拜。这叫什么呀？这叫什么呀？我得看一下。